今天熊哥请我吃饭，给他带了一瓶酒，有点小期待哦。熊哥，小嫂，哎，给你带了一瓶酒，放这里哦。你今天要请我吃什么？说的好神秘啊。今天现捞现煮。现捞现煮。嗯。哎，我更期待了。哇，真的，每一个渔民期待鱼虾多多。熊哥今天放了5筐的排钩，一筐里面有75钓，每个钓钩上都要放饵料，差不多400多钓。我们这第一筐的排钩只捕到了一条村子鱼，你们看一下啊，耶，唯一一条。水太浑浊了。对，水太浑浊了，鱼虾就看不到那个钩。期待下面4筐有好的收获，不然真的，你看买了75只九节虾，只捕到了一只村子鱼，心头在滴血的那种感觉。今天水太浑了，真的很浑浊。这一挂排钩多少钱？要卖的话是100块钱。几百块，还损失了一筐的排钩，因为别人放那个地笼放到那个熊哥的上面，导致他的排钩卡在一起，75条九节虾全没了。哎、真的真的，上条大鳌！哇哈哈哈哈，我们的心情瞬间变好了。哇，还好，连张俊的连张俊的，一上条就回本了啊、哦！回本了，回本了！你看熊哥脸上终于有笑容了。哇！我还要差点跑掉啊！我今天真正体验了一番。哇、哦！又是鲈鱼。啊、哦，这条小了一点，1斤多吧，哈，1斤多。1斤多。哦哟！哇！哦，这只大，又是鲈鱼。连斤多了。啊！回本了。大鲈鱼，叫大鲈鱼。大鲈鱼，好，放进去。哇、哦！哦，真的开心爆了，真的，我终于体验到那个海钓爱好者的那种心情，真的收获的那种喜悦。海蛎啊！现在捞海好了。熊哥说加一道菜，找一些青口回去。不跟他。哦，张口就不能吃了是吧？不能吃了，就你看，因为水温比较高，它就会这样张口。哎，那看那个多难。对，掉钱。哦，这个大。到时候一个头这么大的过来塞。哦，再过2个月，到时候个头都这么大。哇！哇塞！哇！你看这体积，像葡萄一样。像葡萄一样。我们把大的留下，把小的放回去。我菜哈，没有菜嘞，采2个菜回去，这么大，对，掉头发，好了，可以了，就。拿小的，大的你留着卖钱。我们拿一只最小的，这两只拿去煮。对，那这顺子也拿去。鲈鱼我们就拿小的就行，大的拿去卖钱。嗯，好，可以。这个海参要焯水一下去炒，本来是有点黄的，我们焯水之后就变成绿绿的。
你算自己算啊。啊、哦，自己算。多算点，肚子饿了多算点，你先来。没事。来来来。好了好了，哎，这个时候海带真的比较肥。海带它五花肉非常好吃的。看，熊哥请吃饭，一桌子海鲜，连菜都是海里的。今天吃的都是绿藻产品。嗯。刚捞上来的鲈鱼就是好吃啊、哦，味道就是不一样，鲈鱼好吃啊。嗯，你看炖鸡鸭汤都是白白的。现在是下午三点，熊哥熊嫂刚刚吃午饭，我是第一次，但是对他们来说，基本上如果有出海都是这样子不规律的。渔民就是一个胃坏掉，就是生活没有规律。嗯，真的。有的时候是五点回来，有的五六点回来，没有按时间吃饭。嗯，今天我们同村出去的哈，好多都空军回来。今天外面走起还可以哦。对，很幸运，很幸运。